動氣相干，楚撐進軍江東，兵勇將復強。我為國光興雄，施抵抗，結盟留玄德，合兵策劃遠方，施展空中土掠，破敵有妙計創天，偏要裝龍魔謀破錯山岳疏，天啊！天啊！任他百萬雄師，恭謹是同螻蟻，行那天漸長江，竟把那曹兵水葬，諸葛孔明是關心馬服，只還難看他奇謀借箭，真果是智勇。只敬傳言，說他能言安並，莊成義說前身，好待他前來探訪真豔陽，佢假豔陽，我預料佢用計實在全無並所，攻心
計，女欲謀害我，能幸平安。諸葛亮謀早已預防，虎穴同面荊也無妨。韜光向敵迎，借來萬箭保身安。為令要將身索，弓緊到財，殺呢我又幸我應火有良方，明知佢已詐相欺，我誠心過夜。已到刑前，大殺人是那才與參見都督。哦，先生到來，先生千那坐。家好啊坐。恭謹不知先生大駕光臨，請恕我抱病之身，未能恭迎其位，體諒啊！經聞都督身軀不適，所以特來問候啊。先生，望都督，你早服安康啊？先生有善了啊！半夜的。山人問洞書督抱若我應求我，小樣可夢勝雅衣裳，窺探定雅形敢巴魔神迷惘，此身許國並都也是平常。都督重心於國事未我，上蒼未有人無恙。天降災禍，天意不可量，捐推報國，要與貴吉祥，小兵又何？誰有傷？卻恨曹兵囂張。我諒解其王隨兵將啊！先生快開放，可保你安康。先生愛戴永記不忘。由此中捐過來，雲房時候啊！果然白術殺人所料啊！周落佢詐病內裏，
有文章，此計瞞得過別人，難瞞亮。夜月我揸又何妨？都督你笑看新窿，遭魔障。我莫問切保平安，為是你600田禾無兵裝，想必是積勞成兵，在心防心病折磨神頹喪，未未得楊枝甘露，並無妨，無可女心若難求，不勝惆悵林中火遭萬世高揚，抄公斤揸兵來門諸葛亮，可笑他其差一着，比能長破錯兵，還以將成功日，他便名字揚。先生如何你？望你打破海角天涯，誓將心約來尋訪。都督啊！都督欲求心若是，只怕天涯海角兩茫先生豈不是冇得意？先生有得意，不過都督你吧。如何？都督啊！我看出都督嘅病於，不要同把心約，輸於掌上都督，呢鬥如何啊？於此上，先生，請都督，請。先生，你我書寫已成，能否交換一同觀看啊？好一個一同觀看，如此說，都督前了。先生，前火周都督，欲破曹兵須用火，僕是英雄之見，你我韜略包藏。我恨空面，他有超人智慧，真令我寢食難安。自己隨妖道，少女暗藏刀。真令我仰慕先生才識光。
我想了。一枝雖能療君命，欲求痊愈，且待我開放啊！當中16字，包卜的藥都回春，託藥保靈壓空面，什麼樣？願擔成罪狀啊！稍大藥方在此，請都督一看啊！大謀已關，欲破曹兵，須用火攻，萬事俱備，只欠東風。萬事俱備，只欠東風。哇哇哇！先鋒對正氣如狂，又勝楊枝金路江，連環船上是墳場。一念到隆冬何處入東風？不甘頹然若喪。都督，你又何須氣餒呢？曹操難辨是災殃，堂堂忠義他竟上當，連話選陣似平陽，佢屬也識偏問，知無東方國，山野自有東亞風，可借先生能借東風麼？失禮失禮，三人曾習此道啊！哎呀，令我無限驚訝喎！他屬雜頓那甲馬奇門，才智居之上，先生能呼風喚雨，恭謹敬仰，非常不簡單，請都督高搭馬壇台，做法作你牽旗，唱能助我火攻這茫茫，憑你富貴定擔。
曹，你公舉殺禍。一念到生靈塗炭呢，我便最難當。望到督你助我成功，珍重一聲你保障。人交退了，先生似周羅少女藏刀何淺略，且看我安離虎穴，翻經雙眼。我把你個空面俾個嘢打，可知徒是舊拍，休怪我周郎無良。待等你把東風借取，然後便撩進宮床，攤台下滿腹奇兵，謀要將你剁為肉醬，細除此心腹大患。大丈夫應有狠毒心馬長。我笑孔明生死在吾沙窩內，且看那雲帆